家好，欢迎来到梦想剧场。任嘉伦新剧被曝9月开播，人设超级令人心疼，女主我真的很喜欢。魏昭魏三郎，父母族人受尽奴役压迫，惨遭迫害，然而他忍痛，尝尽人间疾苦，还不忘初心，肩负复兴月落的光明使命。本来是一只无暇温柔的凤凰，却只能戴一副坏人的面具，虚与委蛇，负重前行，青山隐隐，流水迢迢。朝堂之上，他可能是人人害怕、人人讨厌的佞臣，有的人恨不得把他碎尸万段，但他宁愿背负骂名，把自己的生死置之度外，也要报仇雪复兴月落。任嘉伦的角色就没有几个不让人心疼的，就连有点喜剧的民国片《请君》里面也有剖担的情节。他的角色不是断尾就是剔骨，要不然就是烈火焚身。妈耶，这还不如隔壁特别虐心的大唐荣耀，虽然从头虐心到尾，虽然最后特别孤独，但是至少还留了一命。好家伙，任嘉伦又把这种孤独延续到了最新杀青的凤凰台上。作为天下之主，虽身负寒疾，但是心系百姓，虽然无人理解，但是也要走向必将走向的路。有很多事是身负寒疾的人不能做的，但他偏偏要反其道行之啊，负责的令人心疼。任嘉伦目前手上的3部古装剧《无忧渡》《流水迢迢》和凤凰台上看起来都是品质好剧，本以为凤凰台上会一般，但是看了预告之后，发现不仅是人设，剧情是爱看的，就连服装也很精致，可以。不过我们接下来还是期待一下任嘉伦的《流水迢迢》吧，因为据了解，这部电视剧即将会在9月份就会上线腾讯播出了，貌似他的很多剧都是在9月份，虽然没有在暑期档上线，但还是相信这部剧能够吸引不少的剧粉。任嘉伦本身就有很高的流量，而且女主这一次也是一个素颜美女，她台词功底非常棒，上镜也很好看，谁能不期待呢？流水迢迢目前已经正式放出了预告片，其中有一个剪辑片段的点赞量已经突破了10万，大家都很喜欢看精致的小视频，还带有一点点虐心向。如果说任嘉伦在锦衣之下当中的陆衣柜就有很多衣服，那么新的角色魏昭可是有过之而无不及呀，每套衣服都很精致，有的还加入了刺绣，感觉这方面真的很用心。流水迢迢是一个全新的挑战，有感情线也有权谋线，据说作者可是等任嘉伦好几年的时间，就想让他出演这个角色。果然嘉伦跟其的适配度也非常强，虽然让一个娃娃脸去演佞臣会有一些违和，但陆毅的出现让人觉得任嘉伦演反派也是有说服力的，他身上具备反差感，既可以霸气无比，同时也可以萌萌小可爱，我真服了。流水迢迢被爆料9月份正式上线腾讯开播，就让我们一起期待吧，没有预约的小伙伴们赶紧去预约吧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